大家看到这两个人都非常有运动家精神，包括了美国职棒大联盟的日籍选手大谷翔平，还有超萌的小手棒球员，他们都深深的预鞠躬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就先来看到这位可爱的女子棒球选手张雨协，她只有小学二年级，身高是120多公分。娇小的她参加了全国国小女子软式棒球赛，在上场之前呢，向这个主审老师深深的90度一鞠躬，萌翻了全场。原来她是桃园鼎埔国小的同学，因为喜欢棒球，每天早上6点半就要到学校来练球，也不喊苦。小跑步上场，打击前还给主审老师一个90度鞠躬，超萌可爱的模样立刻被圈粉。他坐起来就真的特别可爱。他是国小二年级的张雨协，身高只有120多公分，在全国国小女子软式棒球冠军赛中登场，拿着快比他还要高的球棒，一个短打萌翻全场。我这球点下去点得不错，定杆了。在界内啊，在界内啊！虽然还一脸搞不清状况，但小朋友的比赛就是那么纯真可爱。他们是来自桃园埔鼎国小女子棒球队，刚夺下全国赛第二名，一回到学校还继续苦练。每天早上6点半就要到学校，假日也投入训练，严格的要求让许多人打退堂鼓，但留下来的都是完整的。所以你有梦想？选上国手。选上国手，有没有信心？有。纯真的笑容，手上握着第二名的奖杯，在有限的资源下，这群女孩很争气，用球棒挥出他们的棒球梦。要上架！华视新闻吴全员、杨志富，桃园报道。